从徐海开始，你们就一再坏我好事。今日就死在这苍梧城吧。 要取尔等性命，怪不得我。
在人，和解。王，剑王，慕容兄。有剑为兵，用者在人；有剑如人，用者在心。就凭他慕容英，哼，一辈子都领悟不了。这慕容英一死，我钱塘倒是少了条杀人的好狗。哎，不如你们几个来我钱塘，替我杀十人换你们自己的一条命，如何呀？我们身为八荒弟子，岂会与你同流合污？今日你也逃不过慕容英的下场。既然你们不识时务，那就别怪我翻脸无情了。